朋友们大家好，最近西斯班线上销售还是蛮顺利的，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往线下这一块走。线下这一块的话，主要的一个目标客户就是餐饮业这一块的啊。昨天没有更新视频，是因为昨天找了很多家餐馆，然后都吃了闭门羹。虽然说创业途中会遇到这种状况，但是呢，我总感觉把这种拍出来就有点负面的感觉啊，所以我就没拍的。今天看我身后这里啊，这是一箱西斯班十斤，比较顺利。说通了我好朋友，他有一个餐饮店嘛，我就说叫他试一下这个西斯班。现在我们把货送过去，我们快到了，就在前面那里。从这里，从这个路口拐进去就到了，就这里。就这里。把车停在这里吧。曾总啊，老板，老总级别的人物。没有，要向我们的，说实话的小贩学习，真的这个。期待了很久啊，这个是，好不容易说通我好朋友啊，先来这边试一下，他这边还是后厨挺忙的。对。大厨，这边，看，咱是功夫一点不错。火腿怎么打扮？会吧，会，个头这么大，个头这么大，爽歪歪啊！看这个西斯班个头还是蛮大的。我们园林的小贩啊，看这个。今天光临我们幸福店。来，我们握个手，来，我们第一次啊。第一次线下合作愉快。看到这个鱼的这个个头和品质啊，我相信这个是不是咱们的。对，以后保证我这里的供货就行了。可以。主厨就要开始处理西斯班了，我们把这个整个过程拍下来让大家看一下啊。西斯班出锅的瞬间看着很诱人啊，我在一边都流口水了。在这里还是希望我好兄弟的餐饮事业越做越大，然后西斯班越卖越多。接下来这段时间我还要多跑一下那些餐饮的饭店啊、酒楼啊，多去问一问啊，这个东西必须得自己去跑，多问才知道。前一两年我一直在摸索西斯班的繁殖，关于一些东西啊，
其实这个技术也没有说有大的突破，就是比之前好很多。我创业的思维就是很简单，就是把整个事件的来龙去脉你了解清楚。比如说我去养西施斑，我要了解什么西施斑的一些特性啊，怎么去养殖啊，然后一些各种各样的吧，反正整个过程我都要亲力亲为，自己去了解，自己去试一下，然后对以后说组建团队啊都是有好处的。毕竟我自己经历过嘛，可以在组团队的时候少很多一些各种各样的问题啊，是吧。看视频的朋友估计有很多也是创业者，还是希望大家一起努力啊，创业嘛，就这样子，跌宕起伏。